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小铲子糖，大鳄鱼软糖，美乐迪少子糖，车钥匙糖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西瓜泡泡糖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金色是什么？西瓜泡泡糖。奶酪棒，爆浆软糖，看看绿色是什么？小蘑菇棒棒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